我们依托新仓单系统，加强与铁路、入境地海关之间的信息互换，进一步提升班列通关效率。以往日本商品车进入中亚地区是通过海运穿越印度洋、地中海和黑海，到达俄罗斯后再分拨至哈萨克斯坦，全程需要80余天。通过新开通的该条新商品车多式联运通道，日本商品车运输时间被压缩为30天左右，有效降低了综合物流成本，从而提升了日本商品车在中亚市场的竞争力。